Hello，Hello，hello, 大家好，我是飞鸟。今天我们来聊一聊拳皇中格斗家使用的武器，以及这些武器背后所隐藏的设定。首先，拳皇大赛的性质是一个不限流派的格斗大赛，能够参赛的格斗家多少都是有两把刷子的。那大多数的格斗家呢，都是采用赤手空拳的方式战斗，要么本身天赋异禀，具备外挂一般的超能力，代表人物就像是雷电属性的二阶堂轰丸。以及超能力战士队的雅典娜、追旋虫这种，还有就是本身有修行传统武学的背景，代表人物就像是练拳击的哈维蒂、练柔道的大门、练相扑的四条厨子这种，还有一些格斗家会利用武器作为攻击道具来增强自己的实力，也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题。当然，也并不是所有的格斗家都认可使用武器战斗的方式，比如拳皇十三中，当大门遇到比利的时候。大门会吐槽比利，说他使用武器龌龊，并且没有格斗家的内心。再比如拳皇2002中，当草剃与持有武器的角色对战时，他的名台词是有本事就赤手空拳的和我打呀。这个对白其实是来自阿基拉中金田与铁熊的经典对白。バッテリーか。どうした金だ。くそ、汚ねえぞ鉄を、素手で勝負しろ。那么拳皇大赛究竟能不能使用武器呢？其实在设定本中已经有了明确的标注，是允许使用枪械以外的道具的。话是这么说，但也总有几个那么不讲武德的家伙。没错，我说的就是威普和马克西马这两个混蛋。另外，因为关于武器的设定比较杂比较多，那么这期我们就先来聊一聊拳皇94中格斗家们的武器。首先介绍的是中国队的镇元斋。镇老头的武器是在他腰间悬挂的两只葫芦，游戏中镇元斋可以利用葫芦作为道具直接抛出，还有一些特定的招式需要先喝葫芦里面的酒才能触发。可以说对于镇元斋来说，葫芦就是灵魂。在发动超必杀技轰蓝炎炮时，镇元斋会先喝下葫芦里面的酒，随后以喷射的方式发出熊熊烈火。在早期的拳皇作品中，轰蓝炎炮是属于异常华丽的招式。这个葫芦的设计灵感与喷火招式的设计来源都是源自镇老头的创作原型，香港电影《醉拳》中由袁小田饰演的苏花子。此外，镇老头的投技强饮酒动作看起来是将酒灌在对方的嘴巴里，在强行灌完之后对方会直接倒地。不过这招虽然叫强饮酒，但实际上镇元斋灌的并非是酒，而是麻醉剂。在当时，日本的成人年龄还是20岁，而参加拳皇的格斗家还有很多是未成年的。考虑到给未成年人灌酒会有不好的影响，所以镇元斋在比赛中特意准备了两只葫芦，其中一只葫芦装的是酒，另外一只葫芦装的则是轻微的麻醉剂。这个麻醉剂的含量很轻，只是一种能让对方瞬间全身麻痹的药而已，不会有任何的副作用。最后，在拳皇14中，在轰蓝炎炮的必杀技特写中，我竟然看到郑老头把两个葫芦同时灌在自己嘴里了，也就是说把麻醉剂和酒一起灌下。这究竟是怎样的操作，我也是暂且被蒙在鼓里。唯一我能想到的解释就是2016年发售的拳皇14似乎已经完全忘却了那本1995年攻略书的设定，毕竟这中间隔了21年，修改设定什么的我完全可以理解。下一个介绍的是韩国队的两个活宝，猴子蔡宝剑与大猪陈国汉。新料蔡宝剑的武器是一对尖锐的利爪，资料栏中其最重要的事物也被标注为自制的爪。这家伙之所以选择爪子作为武器的原因，在拳皇94之谜的第32章是这样解释的。在不知不觉中，蔡宝剑在切断东西的瞬间总会有一种莫名的快感，因此他像某部电影的主人公一样做了专属于自己的武器。等到别人睡觉后，蔡宝剑就跑到街上徘徊，利用这对爪子无差别的攻击路过的人。正如上面所说，蔡宝剑爪子的创作原型十分明显，正是猛鬼街中的弗莱迪。其实蔡宝剑整个的人物原型也是来源于此，甚至在最初的设计中，蔡宝剑的衣服都是弗莱迪条纹样式的，后来考虑到版权问题才临时进行了更换。然后是陈国汉使用的铁球，陈胖子的身份是一个破坏公务的越狱犯，这个铁球就是监狱人员为了囚禁陈国汉所特意准备的。但是万万没想到啊，这个铁球反而成为了陈国汉的宝物。陈国汉之所以能够多次越狱，也是和这个铁球有很大的关系。即游戏中招式的名称也多以铁球为主，例如铁球飞燕斩、铁球大暴走之类的。这个铁球的重量在设定中是100公斤，
那100公斤又是什么概念呢？雅典娜与板崎百合的体重也就才50公斤，这一个铁球就相当于雅典娜加上板崎百合的重量。有趣的是，在拳皇94到97中，陈国汉的体重是203公斤，但是在98之后就莫名暴增到303公斤。所以我在这里严重怀疑拳皇98之后 SNK 是把铁球的重量也计算进去了。然后是美国队的篮球手洛奇，洛奇的武器是篮球，通常会将篮球作为飞行道具抛出，特别是在拳皇98中电脑用的篮球，那各种姿势的篮球绝对能把你砸到怀疑人生。洛奇这个家伙的格斗流派是空手道加篮球格斗术。那么问题来了，洛奇那源源不断的篮球是从哪里来的呢？首先，这个篮球是如假包换的 NBA 篮球，也是洛奇在比赛中最爱使用的。不断变出篮球的原因其实很简单，在游戏画面以外其实藏有洛奇的同伴，只要洛奇一发出信号，同伴就会喂球给他。另外，因为拳皇舞台是世界各地的，因此洛奇的伙伴也要跟随洛奇在世界各地奔波，非常的辛苦。这个设定铭文被记录在拳皇94之谜的第22章。接下来介绍的人物是不知火舞，舞的武器一共有两件，一件是扇子，另外一件是他尾巴上的珠子。扇子其实没啥说的，平时是作为飞行道具进行投掷，和洛奇的篮球一样，扇子的数量没有上限，可以一直撇。我个人猜测这是和忍术有关，或者是他把扇子藏在了某些隐秘的位置也说不定。在忍术的加持下，舞的扇子也会附带火属性的攻击。另外一个武器就是他衣服后面的珠子，在不知火舞所穿服装的背后有一条摇来摇去的尾巴，在这根尾巴的末端则镶嵌了一颗晶莹的珠子。这颗珠子不仅仅只是装饰品，更是战斗中极为重要的道具。在不知火舞发动忍术时，便会利用这颗珠子来增加气。据说不知火流是借助气的力量发出火焰的。其实如果没有这颗水晶珠子，不知火舞也是能够发出火焰的，但是代价就是这样会大幅度的消耗体力，很难持续的打出火焰。所以不知火舞平时发动忍术时是需要借助这颗珠子的力量。这部分的考据是被记录在饿狼传说三之谜的第14章中。最后一位介绍的人物是 BOSS 卢卡尔，卢卡尔的武器是一只机械右手。在拳皇94初登场时，其实卢卡尔并没有使用武器，但是第一次自爆之后，卢卡尔的右手便被炸没了，所以他的秘书麦卓特意给他安装了一只机械的手臂。不过机械右手的表现力在游戏中远远不及其他的武器，所以在这边我也是简单的提一下。以上就是拳皇94中格斗家使用的武器了，当然还有很多人物我没有提到，那以后有机会再慢慢聊吧。